婷学姐，我这边没有看到那个百孝经的画面。后学用这样没有办法看到吗？好的，那后学改换另外一种方式。这样有吗？有，感恩。谢谢学姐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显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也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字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孝来又若贤，女德孰名先学孝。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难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关怀亲引担。干尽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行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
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秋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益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嘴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兼地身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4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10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势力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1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叩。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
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师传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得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为幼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亲子孝子面带太和尚，入孝处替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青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公
奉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讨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铜把显神通。扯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
扣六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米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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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浅显慈悲，今天的导读到这边。谢谢智雅浅显导读，也谢谢各位领任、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浅显们一起诵经，拜拜。感谢浅显慈悲。优秀的浅显晚安，再见了。感恩。护前人慈悲，感恩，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线、各位组长啊，晚安，大家晚安。